嗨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懂之主播团数学物理一起玩。我们来看今天这一题初中数学的题目哦。这一题我们给它独孤三件，一起来探讨哦。假设 a 和 b 是 x 平方加 x 减1等于0的两根，请问 a 的4次方乘以 b 减 b 的3次方加5等于多少呢？这一题要怎么做啊？这一题首先我们要运用几个知识点一起来看哦。我们要把目标的这一个多项式，把它用降次法来做，把它的次方数逐步的降低，降到最后就可以化简出答案咯。好，那要怎么把它降次呢？我们来介绍十字交叉法。这个同学们应该有基本的了解了，也就是把这一元的二次多项式，把它化简成两个括号相乘哦。一起来看。好，因为 a 和 b 是它的两个根，所以它一定可以写成 x 减 a 括号乘上 x 减 b 的括号，会等于0。然后把这两个括号乘开，就可以得到得到这一个项。那这一个一元二次的多项式跟原来题目给我们的这个式子，这两个式子会是完全一模一样的，所以我们可以得到在 x 的一次项的系数会相等，还有常数项的系数也会相等，所以可以得到这样第一个结论，就是 a 加 b 等于负1。AB 等于负1，这两个初步的结论。讲到这边，如果同学听得懂的话，麻烦帮我们弹幕扣一下明白哟。好，光是这样子还是不够的，我们要为了做降次法，我们还要进一步的把这两个根分别带入到这个一元二次式里面。先把 a 带进去，就可以得到 a 的平方加 a 减1等于0。然后我们把这个式子移动一下，好，就可以得到 a 平方等于负 a 加1。好，这就是一个降次的一个动作哦。把二次降成一次。同样的方式，我们把 b 也带进去，就可以得到 b 平方加 b 减1等于0。然后用同样的方式，把这个 b 减1移到右边，就可以得到 b 平方会等于负 b 加1。好，到这边我们得到了三个很重要的这个式子，然后我们就用这三个式子来化简我们目标的多项式哦。一起来看。这第一步呢，我们先把 a 的3次方提出来，然后在这第一项里面就会变成 a 的3次方乘上括号里面是 a 乘 b。好，然后后面第二项和第三项保留。然后我们来看哦，这个 ab 就会是负1，所以进一步的再把它化简，就可以得到这个负 a 的3次方，这个负1就是前面这个 ab 相乘会是负1这个。然后 a 的3次方呢，我们把 a 提出来，让它变成 a 乘上 a 的平方，然后后面 b 的3次方也写成 b 乘 b 的平方，没有问题嘛？好，然后我们再进一步看哦，这个 a 的平方和 b 的平方都可以把它用前面得到的结论的式子来把它降次，所以分别带进去可以得到，好，很明显的就会是负 a 乘上一个括号，这括号里面就是 a 的平方，把它降次成负 a 加1。第二项呢，可以写成 b 乘上一个括号，括号里面也是把 b 的平方把它降次成减 b 加1。
好，然后呢，然后进一步的我们把这个括号就乘开了，乘开可以得到，做到这边我们可以明显的发现，我们已经把原来 a 的4次方乘上 b， 把它降次成 a 的平方项咯。然后呢，我们再进一步的再降一次，用刚刚同样的这个降次的这个式子，把 a 平方和 b 平方再降成一次式。好，大家看到没有 ？a 的平方降成负 a 加1， b 的平方降成负 b 加1，没有问题的。好，然后在这样的式子里面，我们再把它整理一下，就可以得到这负 a 减 a 就是负 2a 啊，负 2a 很明显的哦。然后负 b 减 b 就是负 2b， 负 2b 好，在这一项也很明显，我们把负2提到前面，就会变成负2乘上括号 a 加 b， 然后常数项相加起来，1加1加5就会是7。到这边答案就呼之欲出咯。a 加 b 是负1，带进去就会变成2加7等于。好，所以这题的答案是9，可是还没有，我们这一题还有第二个方法，这第二个方法会更快哦，我们一起来看啊。这第二个方法是用到公式法，跟前面一个方法差别在哪里呢？我们保留了前面第一个方法会用到的一些部分，也就是说十字交叉法还是会用到，这个结论还是非常的重要。但是呢，我们就不必再把 a 和 b 分别带进去这个一元二次式了，所以刚刚第一个方法的这一部分完全都可以省略掉咯。我们就可以直接来把目标的这个多项式来做个化简。这化简的第一步也是一样的，写成这个样子。那下一步就不一样咯，下一步我们会运用到公式法来做了。AB 会是负1，所以这个式子就会写成，我们把负号提出来，就会乘上一个括号，里面是 a 的3次方加 b 的3次方，然后外面加5照写。这个式子括号里面的这个式子，它是可以运用公式法，这个公式法是可以去稍微记忆一下，可以帮助我们计算的哦。好，所以这个公式会等于什么呢？它会等于2个括号相乘。好，第一个括号是 a 加 b， 第二个括号是 a 的平方减 ab 加 b 的平方。好，这就是两个数的3次方，然后相加的一个公式哦。好，那进一步的 a 加 b 是负1，负1带进去，负得正。好，所以前面这一项等于是按这个前面的负号等于是消掉啦，变成1了。好，那后面这个式子我们来观察，这个式子是不是可以把它写成完全平方式？好，可以把它写成 a 加 b 括号的平方。但是呢，这括号平方里面是加 2ab， 可是我们原来是减 ab， 所以外面要减 3ab， 这样子才会跟原来这个式子相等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我们就外面要写下这个很重要的哦，要减 3ab， 然后最后加5照写。这时候 a 加 b 就可以带负1了，好，然后 ab 等于负1也可以带入到后面这第二项咯，所以答案就出来啦。第一项这是负1的平方就是1，后面呢第二项是负得正就是加3， 1加3加5就会是。好，所以这两个方法都可以得到相同的答案哦。这一题讲到这边，
欢迎大家在我们评论区留言讨论哦。如果你喜欢这一题的话，也请帮我们按赞、转发还有关注哦。谢谢大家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